矿泉水瓶捕鱼，铁锹煎蛋，罐头瓶泡茶，眼药水调味。这个用垃圾过生活的人是阿金。几个月前，欠下巨债的他从汉江大桥上一跃而下。阿金也是失败到了极点，想死都死不成。他被冲到一座小岛上，看着不远处的63大厦，他决定回去面对自己的命运。意想不到的是，这座小岛看似离城市很近，实则完全与外界隔绝。阿金被困在这座小岛上了，盖着旧报纸睡了一夜。第二天，阿金听到游轮的汽笛声，激动地冲过去求助。幸运的是，有个男人通过相机看到了他。不幸的是，男人误以为阿金在向他问好，看着男人挥手越走越远，阿金的心跌到了谷底。我不是在和你打招呼啊，大哥！一招不通，再换一招。阿金在沙滩上写下求救信号，但谁会看向这里呢？阿金在石头上晾晒的手机终于开了机，他握住这最后一根救命稻草，先是报案，被人当成是恶作剧，又打给前妻，而前妻早已不想和他有任何联系，毫不留情地挂断了电话。阿金已经没人再能联络。此时，一个推销电话打了进来，阿金再次燃起希望，他希望对方可以帮自己报警。但是推销员哪里会管阿金的困难？凭着滔滔不绝的推销，彻底耗尽了阿金手机的最后一点电量。阿金与外界失去了联系，尽管不会游泳，他还是决定尝试一下，毕竟自己就是这么来的。在水下临死前的走马观花中，他看到了自己失败的一生，没能游回城市，收获无望的他决定再次寻死，但人的生理需求打断了他。解决完肠道问题，阿金发现几株单生花，饥肠辘辘的他在尝到花蜜的那一刻，激动的涕泪横流。此时他虽然狼狈不堪，但却体会到了最纯粹的快乐。他突然不想死了，至少不特意去死了。他喝河水，吃生蘑菇，一旦抛开生死，一切都显得无关紧要了。夜晚，他就着火光查看自己的钱包，把欠了债的卡一张张扔了出去。他对着河岸灯火通明的城市大喊：真的听不到我吗？无人回应，就像他在现实中也无人在意一样。他向一河之隔的现实世界展示自己的裸体，发泄着自己的愤怒。透明的边缘人真正被社会抛弃了。阿金很快调整了自己，融入了这种生活。他发现一条废弃的鸭子船，把它作为自己的房子，每天在小岛周围捡一些有用的物品。沙滩上的 help 也变成了 hello。 人的适应力是无限的，只有一点，阿金想吃肉。他用自制渔网抓鱼，设陷阱抓野鸟，爬树掏鸟蛋，都一无所获，只能乖乖吃蘑菇。没想到费心费力抓不到的鱼却被洗发水毒死了。阿金终于美美的吃了一顿鱼肉，死于残骸，又毒死了野鸟，还又得以吃了一顿鸟肉。尽管只是简单的烤熟，但对阿金来说，这就是天底下最大的美味。他甚至还用垃圾玩起了高尔夫，这种他在现实生活中接触不到的运动。与他的命运相连的另一边，一间阴暗的房间里，小翟正坐在电脑前。她是重度的网瘾女孩，她最大的爱好就是剽窃他人的生活，伪装成自己。不管现实中自己有多么不堪，她只管沉浸在网上虚假的赞美中，甚至拒绝与亲人说话。母亲也习惯了她足不出户的状态，为她准备好一切需要的东西。小翟已经3年没有走出自己的房间了，屋里的垃圾堆成了山，她睡在衣柜里，吃速食食品，在狭小的空间运动，进行着所谓的严格自我管理。但他也有一个接触到现实世界的爱好，那就是拍月亮。他屋里的墙壁上贴满了月亮的照片。小翟1年有2次重大的仪式，一次在春天，一次在秋天。这是整座城市防空演习的日子。每年的这个时候，街道上所有的车和人都停下来，世界静止了。小翟没能在自己的美好世界中沉浸太久，他发现了阿金。第一次，小翟的生活失去了规律，他开始在意起这个疑似外星人的男人。通过望远镜，小翟看到阿金费劲地拖着鸭子房，他把自己的手指放到后面，帮助阿金推动。月亮的照片被换成了阿金的照片。阿金和小翟，一个被动的与现实世界隔绝，一个主动把自己和现实世界隔离，两个有共鸣的灵魂相遇了。河上再次有游轮经过，这一次阿金不是求助，而是转身躲起来。
他已经爱上了这种自由的生活。不过有一样东西唤起阿金对现代社会的怀念，一张炸酱面的包装纸。他抖着手从里面调出一袋调味料。有多久没吃过面条了？阿金一遍又一遍地读着配料表，连做梦都在吃炸酱面。醒来之后，阿金就开始为吃上面条而努力。他找来各种可能做出面条的材料，结果毋庸置疑的失败。望着黑乎乎的不明物体，阿金一气之下就想撕开调料包，但他及时刹住了车。他知道自己需要这份渴望，人活着必须要有个盼头。睡梦中的阿金下意识地咒骂着吵闹的野鸟。忽然他意识到鸟屎中可能会携带有种子，只要种出能磨面的农作物，他就可以吃上面条。欣喜若狂的阿金捡在丢在地上的金卡，开始刮起了鸟屎。对他而言，这就是他最大的用处。为了种出农作物，阿金不辞劳苦地开垦农田，动用各种办法达成目的。为了让农田得到优秀的肥料，他开始注重自己的健康。阿金好像找到了人生的意义，浑身充满了干劲。运动之后出了满身汗，阿金久违地尝到了盐的味道。陷入充实喜悦的阿金没有发现自己的一举一动全都被人观察着。2个月过去了，小翟对阿金有了自己的了解，他对这个外星人有着深深的好奇，渴望能够和他见一面，把自己包得严严实实的。3年多以来，小翟第一次走出家门，一路上他避免任何人看到自己。终于来到了大桥上，将装有字条的玻璃瓶扔到了小岛上。第2天，小翟久违地唤起了期待的感觉，他想知道阿金看到字条的反应。然而小岛太大，瓶子太小，阿金并没有及时发现。3个月之后，阿金的农田中第一株植物冒出了芽，他在拾荒的时候发现了瓶子，瓶子里的字条大大的白纸上面打印了小小的 Hello。 阿金意识到有人在观察他，他在沙滩上写了回信。小翟看到了阿金的回信 How are you？ 就这样，2人通过瓶子和沙滩开始了奇妙的交流。阿金的农田里长出一株玉米，他激动地挥舞着手里的稻草人。另一边，小翟做出一个伟大的决定，他要为小岛上的外星人点一份炸酱面。外卖小哥绝对想不到自己遇上多么离谱的客户，他蹬着鸭船来到小岛，没想到这里真的有人。现代食物的香气钻进阿金的鼻孔，但他叫住了外卖员。小翟通过望远镜观察着这一切，他多么希望知道他们说了什么。外卖小哥抓狂地把退回的面放到了门口，迫切地知道阿金说了什么。时隔多年，小翟第一次与人面对面交流。外卖小哥虽然觉得这2个人是神经病，但还是传达了阿金的话。炸酱面对他来说代表一种希望。外卖小哥走后，小翟吃着已经坨掉的面，也是在品尝希望的滋味。受到阿金的感染，小翟终于推开门和母亲说话，他也想要种玉米。母亲虽然不懂女儿的想法，但也流下了激动的泪水。这一天终于到了收获的日子，阿金的农场结了很多的果实，他将玉米砸成粉，揉成面团，又擀成面条，照着包装纸上的照片用心装点着这份面条，仿佛在进行某种仪式。看着眼前的面条，他忍不住热泪盈眶。这其中混杂了太多的感情，很难说清到底是什么。小翟也从衣柜里走出来，重新睡到了床上。2个人相互救赎，共同成长为更好的人。阿金看着小翟发来的祝贺信，心中想见他的渴望越来越强。小翟美美的睡醒，就看到阿金想要见他的消息，他内心的自卑又席卷着而来，把他吞噬，开始在网上一张张的寻找照片。他打印出照片，装到瓶子里，来到桥边却放下了手。他不愿意让阿金看到虚假的自己。阿金四处寻找回信，却没有找到。他不明白为什么小翟无法面对阿金，再次投身于网络世界。但是他在网上经营的虚拟人设被人拆穿，网络的攻击谩骂让他悲痛心碎。小岛上的阿金也遭遇了巨大的挫折，暴风雨来了，阿金的农田被毁了，鸭子房也被冲进了河里，他再次失去了一切。而这一次让他更加痛心。醒来的小翟看到倒了满地的玉米苗，意识到发生了什么，慌忙去查看阿金的情况。阿金呆坐在农场中，他一手建立起来的农场被摧毁了。人类在大自然面前毫无还手之力，
他愤怒地来到沙滩上，写下自己的咒骂，却听到电话铃声响起。昨夜的暴雨引来了清理人员，他们看到阿金以为是流浪汉，一拥而上抓他。阿金疯狂地挣扎着，他在这里找到了人生的价值，不想离开。寡不敌众，阿金被强行带离了小岛，他恋恋不舍地看着这里，执拗地等待着一个答复。小翟陷入巨大的纠结，阿金离开小岛了，这是他见到他最后的机会。过了今天，茫茫人海中可能再也不会相见。推开门，他没有任何伪装地冲了出去，以真实的姿态拥抱着这个世界。他要见到阿金。阿金被随意地丢到街上，他不知道自己要去哪里。他上了一辆公交车，钱包里的公交卡发出滴的一声，这是他与现代社会重新连接起来的标志。小翟从后面追赶着，他已经没有力气了。公交车越行越远，眼看就要消失在自己的面前，他跑不动了，眼泪无助地从脸上流下。公交车上的阿金也在哭。小翟慢慢地往回走着，这时突然响起警报声。小翟想起来了，一次在春天，一次在秋天，1年2次的他的仪式。正在哭泣的阿金察觉到周围的一切都停了下来。小翟沐浴着阳光，跑向他的方向。他冲上车，阿金呆呆地看着他。他们终于相见了，一切才刚刚开始。